大家好，欢迎收看干净湖。那今天分享一些微信的隐藏属性，那不细心呢真的很难发现，不过呢非常的实用。比如说第一个，我们首先来看一下给自己的微信钱包加一把锁，可以看到我的已经加上了。怎么加呢？我们打开微信钱包，然后右上角支付安全钱包锁，那这里可以设置指纹锁和手势密码锁，当然还有一个就是可以建一个个人的群。那这个其实之前有说过，我们点击右上的加号，发起群聊，点击面对面建群，然后输入4个数字确定，这样呢就建立了一个只有自己一个人的群。那以后不想发到群里面的消息，你可以发给自己一个人的群。再有就是呢，其实有很多人问过这个问题，就是怎么样发送超过10秒钟的朋友圈小视频。那其实呢，我们可以把这个视频先添加到微信的收藏，然后呢再点击右上这里分享到朋友圈就可以了。那同样的道理，我们都知道微信不能发送超过25兆的文件给好友，同样的道理呢，我们可以把它收藏到微信，然后呢再发送分享给好友就可以了。这个小技巧你发现了吗？还有呢，就是有一些网站在微信上打开了不能自动匹配，是这样的，可以说是非常的难看。我们点击右上这里，这里有一个阅读优化，这样的话呢就会自动优化成适合在手机上的阅读模式，非常的赞。最后，是不是觉得自己手机的声音越用越小呢？那在微信搜索公众号科技湖，回复音波，点击播放完之后呢，你的手机声音就变大了。那别问我为什么，这就是黑科技的力量。